航空科学家为何离奇溺死在液氮中？脑瘫患者又为何频频产生杀人的幻觉？是谁在实验室留下超前的研究公式？又是谁暗自关闭人体冷冻室的恒温装置？这背后到底是人类丑恶的职场竞争，还是疯狂科学家的死不甘心？欢迎收看《剧透大爆炸之走进 X 档案》。剧透大爆炸，每周看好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Peter。本期带你 CP 将会遇到一个智商只有70的物理学天才。万没想到，就是这个连走路都有问题的骚年，竟然被牵扯进科学家连环谋杀案。我叫江湖川木德，江湖人称足智多谋蛋。这是我的搭档毛利史卡利，又名嘴硬傲娇丁。这一次，一个航空科学家在工作时离奇卷进风洞引擎，被绞死了。且这已经是半年内狗带的第2个科学家了。前一个死于车祸的叫亚瑟，可是这跟 X 档案有毛关联？丁丁直接戳穿我，你怕是又以为跟 UFO 有关吧？就你话多，就你聪明，要不案子交给你来破。这时我发现黑板上有条字迹不同的方程式，跟死者和在场的科学家都不一样。警方调查发现，昨晚只有清洁工武藏在场，可实际上武藏是个脑瘫患者，根本写不出这么高级的方程式。出于调查需求，我们还是找到武藏，他对昨晚的事情表示我唔知啊。但神奇的是，他对数字很敏感，光是瞄一眼就能说出丁丁围巾上有多少颗星星。我继续问他，武藏却突然脑子一抽，发疯似的把所有星星都扔出去。调查暂时停止，我趁机拿走武藏写的纸条。可专家分析，武藏的字迹跟黑板上的也不一样。难道我名侦探的灵感出现了偏差？晚上武藏在床上翻来覆去，不断做噩梦。科学家四眼却在实验室被神秘人拖入液氮溺死。奇怪的是，四眼的电脑被亚瑟登录并工作了5个钟。我让丁丁试试15626这几个数字登录，果不其然，登录成功，而电脑里都是亚瑟的工作图。丁丁大吃一惊，你怎么知道密码？那可不，15626就是武藏纸条上写的数字。这个武藏必须不简单哇！我们再次调查武藏，他起床竟然穿着工作服。武藏告诉我们是亚瑟介绍他去工作的，而我怀疑亚瑟根本没死，这是他背后搞鬼，应该是职场勾心斗角、争名夺利后杀人那种。现在故意找这么个脑瘫患者武藏做替罪羊，这刚好解释为毛亚瑟死了半年，工作还在继续。丁丁依旧保持人设说，亚瑟出生在西雅图，是个有才的富二代，根本不需要搞这些东东西西。不，武藏也是出生在西雅图，且这2个人可是同年同月同日生。这不是巧了吗？这不是。另一边，同个福利院里的安琪拉表白武藏，还问起亚瑟是谁。万没想到，一听到亚瑟，武藏就脑子短路，产生自己掐死安琪拉的幻觉。他害怕自己伤害安琪拉，赶紧躲进房间。我们继续走访研究室唯一存活的科学家马大哈，他告诉我们，亚瑟是个天才，但并不会炸死。不信你们自己去人体冷冻实验室看咯。原来车祸后亚瑟只剩大脑还活着，于是就直接装进液氮恒温器冷冻，万一以后能复活呢？听起来没什么问题，但亚瑟的容器为什么有不正常波动？工作人员表示已经报修，可能是个 bug。这时我的名侦探之魂就要出来推断，这肯定是脑电波传递信号控制武藏杀人。丁丁跟工作人员都不想搭理我，就去查亚瑟的档案。此时案件又多了一个可疑点，亚瑟的器官捐献表填了武藏的名字，难道这俩货背后有见不得人的 PY 交易？周冬雨眉头一皱，发现事情并不简单。果然，我们调出亚瑟的照片 ，PS 后跟武藏长得一毛一样。这俩货原来是双胞胎。我拿着亚瑟的照片去问武藏，结果武藏脑子再次短路，浮现各种杀人幻觉，冲回房锁上门就从后窗逃跑了。等我们赶到实验室，丁丁又来秀人设，你是没有证据说服任何人武藏是凶手的，正常人都不会相信一个脑瘫患者能杀人。你说的很有道理，但我信啊，这必须是双胞胎之间心灵感应惹的祸。你信有求用，就算你说对了，亚瑟现在都是半死不活，还感应个毛线？说不定是亚瑟的精神力强大，用脑电波控制呢。丁丁还能说什么？反正每次嘴硬最后都要被打脸，于是他只能选择相信，去质疑为毛亚瑟要杀同事。或许只有唯一活着的马达哈能解释吧。万没想到，此时的马达哈却正在背后监视我们。听到我们的话，他马上去破坏亚瑟的恒温装置，好让亚瑟能够死透彻一点。冷冻室实验员告诉我们程序出问题后，就赶紧维修。听到这儿，我第一感觉是马达哈干的。温度越来越高，正在实验室疯狂敲代码的武藏虎躯一震，马达哈来到他的背后。
后，深知眼前是亚瑟的灵魂。面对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脑瘫患者，马大哈高傲地承认自己窃取了黑板上公式的成果。就算亚瑟再怎么叫嚣公式是我写的，马大哈却径直获取亚瑟最后的实验数据。随着冷冻机的修复降温，亚瑟回过神，就是一键盘抡过去，再把晕倒的马大哈关进风洞引擎室，启动开关。就在马大哈即将狗带时，我们赶到，且我们用真诚的声音唤醒了武藏的灵魂。马大哈还是得救了，但依然没人相信武藏会杀人，只是武藏需要配合调查，必须离开福利院。最后安琪拉跟武藏两个痴心爱人也不得已被迫分开。你神经病啊！走前，武藏梳完头，盯着镜子中的自己。这一刻，他究竟是哥哥亚瑟，还是弟弟武藏呢？本案结档。老规矩，刷完节目记得关注 Peter， 加群3157646678，换个姿势，我们一起刷电影。